我记得你在2012年的时候说，你写了一个文字，说我就是想开一家小小的咖啡店，然后一直到现在14年了，肯定是已经远远的超越了一家小小咖啡店，所以我们就想了解什么驱动的你从当时一直走到了现在。你先讲一点。就是我纯粹想喝咖啡，想喝好喝的咖啡。那好喝的咖啡是并不多，在我们那个时候基本都是深烘嘛，对不对？后来我们在2012、2013的时候，其实很碰巧的，就是接触了一个前烘焙的走向。对，国外的豆子其实会比国内烘的会更浅。对，喝出来的风格会不一样哦。那后来，我想说我们要不要去投资一间咖啡馆？因为我以前在电子商务公司上班。我没有想过从电子商务跳出来。对，因为我可能也不太喜欢站在吧台里面去服务大家嘛。我想我投资一家，我又可以带我现在的一些客户到咖啡馆里面喝咖啡。广州去开一家咖啡馆的成本非常的高，你的那转让费可能就要10到20万，就是转让费，空的铺位把它拿下来。那我们想说哇，空铺也要10多万的转手费开，那我们还有设备啊，设备啊，这些投入就更多嘛。我说我要不要好好去学一下，去说保留现在的工作，也找一个兼职去学习一下，就找到了那个豫园咖啡，第一家喝精品咖啡的咖啡馆。当时2010年到2012年的过程中，就是我都是在那个团购网上面的，就是你们现在的看到美团的前身，我们就是属于首批，就是在国外到国内的一些团购公司。那个时候就是我们是不缺任何的一些客户，因为大家看到团购是有非常大的一个空间，跟它的流量是非常好的。那确实有很多客户找我们签单。那就是我们签单的过程中，我们会去咖啡馆里面签，反正就是签合约嘛，对不对？那我就会约在豫园里面去签合约，就是请他们喝咖啡，把合约聊清楚。对，然后刚好豫园的老板就是又看到原来我们是做运营的，对，他说我可以让你过来这边去学咖啡，但是你要负责帮我运营这个店。这样子。对，后来我就 OK 啊，那我就运营一拍即合店。对，后来我就可以学你们的咖啡烘焙。11年我们达成这个协议，但后面你会发现没办法，因为如果我去到6点多7点就下班，再不学就是学不到什么东西。对。然后后面我们是在2011年的12月份就决定了，就直接辞掉那个工作，去把咖啡圈好。我觉得咖啡圈唯一就是好的地方，也是它纯净度很高。因为大家好像最开始入这个行都是因为喜欢咖啡，然后可能别的东西就可以稍微放一放。是的，你会看到我们这个行业里面会有非常高学历的博士啊、研究生啊，因为他纯粹可能也是单是为喝了一杯很好喝的咖啡。对，热爱这个咖啡行业。我也知道你好像装修了现在的梦想社，是花了9个月的时间，是吗？差不多。看到这一家的时候，就是它不是我第一家店，它应该是属于我第5家店。对。那我觉得第5家店的过程，我知道前面设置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你到后面你要去改的话会更麻烦。对，加上它本来就是个毛坯的，所以我们要去给它把墙打掉啊，打完之后它要做什么样的空间？对，因为我们本来也不单单只为了是说我要更多的客流量做更多的位置啊，做满了干嘛的，我们不太想这样子。我们还是会想在一家就是你自己都能待得住的咖啡馆里面去待着。那我就说要不要做一个湖中花园式的，因为我很喜欢花，我太太也很喜欢花，她非常想有自己一个小花园去种一些植物啊干嘛的。那这栋楼也是她找的，她刚好看到了1楼是一个非常大的花园。后来3楼也是个花园嘛，对，可以啊，那就把1楼跟3楼作为一个空中花园，跟那个小院子去打理，对，而且我们也不想做那么满，我们就会把每个位置的空间会拉得比较宽，因为但是这栋楼第2层是拿来做咖啡的一些别测会啊、培训啊，对，是交流用的，对，会有空一些 sample，确实，所以我们就会把每一层的位置定了会合理一点点。对，就像你说，你也不希望这个店纯是为了客流量来的，所以说，会留一些空间来，比如说就是你自己有上课或者培训或者赛前准备来用。包括我之前，比如说我周末早一点8点多来的时候，就会看到有人在3楼的阳台画画、写生，还有很喜欢摄影的人在吧台上也会跟你们的咖啡师说：“哎，我最近新入一个
什么相机，我来拍一下你们的阳台怎么样？是的，我们这边特别多美术社，就是美院的来写生的，完了之后他就会给我们一张，我就很开心。其实我很喜欢收画，我很开心，是我们梦想社的总店在江南西，就在美院附近，那边也很多人过来会画画，这边也是。我找店的那个风格会很类似，就是里面有花花草草，以前总店那边就是一个非常大，有大概3、4层楼高的那种玉兰花树，所以你看我们的玉兰花 Dirty 源于是我们在2014年租那个铺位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要那个玉兰花的那个树木，就想闻的那个香气，对，那边又种了很多那种山茶花。后来那个 Dirty 就是源于我们的那个，我们小时候就是你上学，你在市场旁边或者上学的路上，你就能看到一个婆婆会拿着很多的花穿成那个链子，那个链就是不是为了好看，因为小朋友一定会出汗嘛，会跑来跑去，那个在手上或者戴着挂在脖子那边都是为了去那个味道，这样子吗？对，这是广州的特色吗？应该两广的特色，是吧？广州对，所以玉兰花也叫黄角兰嘛，其实我们两广的人都会相认识的比较多一点点。刚刚你说到的梦想社，是因为我觉得在广州不是每个人都会有家嘛，可能说在五湖塞过来打工，对，或者是一些在广州读书，又想留下来这边上班不想回去的，那我觉得如果用家来作为我们梦想家的这个 logo， 我觉得可能不太贴切，对，因为我自己在外面打工了很久，那我也想说我在外面出饭住了很久嘛，就是每个人都会有宿舍，对，不一定是有家，我明白。那所以说我希望就是这个会成为他们在广州的第2个宿舍，对，就是这个寓意很好，白天来唠嗑，谈谈工作什么的，对，所以我觉得就还蛮贴切的，就是改名叫梦想社，就宿舍的社。最开始就是梦想社，对吗？然后也是这一个初心，就是出发点。对，所以我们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其实也很好玩。对，就是真的是大 house， 就是别人知道哇，真的是个就是大家想象的那个咖啡馆应该有的样子。对，我们最早找到的铺位是在江边，那江边的那个铺位的老板他违约，他本来想说租给我们，后来他想找更大的，因为他那有400多方，他是做服装的，他想找比他那边400多方更大的是很难，在附近。后来我们就刚好就是在附近找嘛，后来从江边一直往里面找到了这一家。我们当时来这边的时候是确实是非常的荒芜，因为这个公园其实它没有像你说的沥青，它可能是一些红砖，它给我们的感觉就真的是很小时候的那种红砖啊，或者一进来门口就是一个青瓦，我们的门口不是刚好是一个中国风吗？对。当时我们想说，如果这个咖啡馆我们不纯拿来做盈利，我们就拿来做培训啊，或者做一些烘焙的教学，其实也可以。所以你看，我们装修装了9个月的原因，是因为本来就没有打算说马上要推去做盈利的，纯粹可能是为了满足自己对于咖啡上的烘焙啊、杯测啊、培训啊那些这一块的追求。然后后面是因为这棵树吧，这棵树是我们在租这里的时候，它是你看不到叶子的，我都以为它可能就是挂的、枯萎的。但后面是在装修的过程中，从12月到1月到2月，它慢慢的发芽到开花，它到2月底吧，它会慢慢会发新的芽出来，会变得很美。到3月的时候，它会开一些白色的花；到4月的时候，白色的花会变成紫色；到了6月份，它就会开绿色的花。每个季节都有自己不一样颜色。那你当时来到这里的时候，你也不知道它有这么多不一样的变化，你也我们在装修的时候发现它很漂亮，你风一吹，那个花就往下面飘，所以我们会把下面的那个院子就会把它打造的很好看。一开始是里面我们摆满了各种各样的花，但那个就给大家会一下子给它翻红了，在小红书啊，在博客上红的原因是因为下面的花全部开花了，对，他们说有点像莫奈的花园一样，但那个花其实是很难去打理，
哦，明白了。后面我们就慢慢就会调成用不同季节的，可能会有不同的花出来的机会给填。在这10几年当中，有感觉就是大家来梦想社的原因有没有从比如说是因为一个很漂亮的花园，到我很喜欢这家店的氛围，然后到可能这个咖啡的文化或者咖啡的习惯在中国就慢慢的蓬勃起来呢？有感受到这样的变化吗？我觉得第一波应该是从2013到2015的一个烘焙的一个膨发，因为像广州第一波的咖啡烘焙店，就是刚刚我们所说的像豫园啊、玫瑰啊，或者像蜗居啊，对，或者像前街他们。我们2014成立的过程中，你就发现，除了我们，哇，一下子呢，整个广州多了可能10几20家自家烘焙的咖啡馆，对，就是你刚刚从你们现在听到那些店里面的跳出来会去开的，所以那一个开出来的过程中，就是广州的本地的媒体，像广州日报啊、南方日报啊、一些羊城晚报啊、信息时报，他们就会对于新兴的这些咖啡馆，因为刚好很贴切的是文艺类型的，他们就会做各种的采访啊，去推广。那你在烘焙咖啡的时候是如何得到反馈呢？我们当时这样子，就像我现在喝的这个是云顶的那个星星桂夏，我们拿到这个豆子的过程中，我们会慢慢的测数据，在测的含水率啊、密度啊，对。那我们得到信息之后，我们会进行一个烘焙。烘焙的过程中，我们可能先用一个90的分色出来，去杯测，去感受它整个风味的走向。后来我们再烘一个88，再烘一个94，就是3条曲线的过程中，你去满测它，去给它写风味，做一个我们说COE表格的打分。到最后我们说这个豆子可能它就10分是在于90左右，剩下的粉色，所以一个微调。对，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就是去调整烘焙的过程和数据的总和嘛。所以得到你想要的东西，那后面你就可以按这个曲线是大面积的去烘焙它就可以了。所以说就是说技术在里面发挥的作用也是挺大的。如果一杯咖啡好不好喝，其实80%左右就是来自一杯豆子，这个生豆。对。你最开始是哪一年你想要说？做烘焙，最开始就是做烘焙。对，我12年就是为了学烘焙。因为那个钱老板他跟我们说了一句话，他说咖啡馆是否能生存的长久，对，他说有很大部分的原因来自于这个是不是这家烘焙。对，其实跟我们一样的，就是我们是不是自研发，也就是我们能不能立足长久。对啊，就是你还是要有自己的那个专利在。对。那我们做烘焙其实也是一样，就是你问大家为什么喜欢来梦想社会，我们或者开了那么多年，是因为我们一直没有被外面的声音影响。就是外面的声音指的是？对，我从2013年对开始我就做起来。对，是的。后来我会建议我的，因为我2012年还在我们的那个前公司嘛，前公司我会建议他们做巧烘焙。我说，因为你看我们买了像 Team 啊、像知识分子啊，他们的一些咖啡豆都是烘的非常浅，风味非常的好，但是呢，国内的人觉得这个可能是烘坏掉的，没烘熟。对，但是其实我觉得我需要时间，去让他们慢慢意识到，就是没有烘坏，国外现在就是这样走过来的，那么就是原产地的风土风味，就像我们吃鸡一样，对不对？对，我们一定是进水泡完之后出来，看到还有一点点的水丝，那才是最嫩的，对不对？但在省外人来说，这是没有熟的。对，但这是对我们广东来说，你没有看到一点点的血的话，它一定就是过了。对，那其实。所以我们广东对新鲜东西的接受程度是非常的高，所以我一喝到那个像知识分子啊，他们的一些豆子就好喝，而且我说一点那个改进的都没有。我们以前是烘到很深，对50-60的一些粉色，新的冲击。是的，后来我说我们要学，我们要改变，后来我们就一直在强调。你性格中本身就带有这一个我想要做自己喜欢的东西，并且我想要我得到的这么一种性格。更多的是我觉得我是对的，因为
外面已经给到你一条很明显、对，就是很明确这个路是正确的路，我们就应该往那个走。但我很理解，就是我前老板他觉得我们一旦改变的太快，客人是无法接受的，生意一定会受到影响。那我说如果是这样子，那我就自己出来开，就开一条我觉得是正确的路嘛。2014年我们成立了梦想社之后，开出来其实就是正确的，因为有这个接受的过程吗？还是你就一炮打响了？那个店一开就红了，对，因为红的原因可能是感谢本地媒体。真的，我们一开就是很多本地媒体就过来采访，也是因为可能我们以前就有接触，但后面其实是因为确实这家烘焙的咖啡馆以前没那么多，以前可能整个广州你数起来可能10个手就能数得完，对，而且又是做一些浅烘焙的，广州就更少了，就当时我知道跟我们一起做浅烘焙的可能也就蜗居啊，跟梦想社啊，前街可能就这几家，后面新城也是做浅烘焙的，对，我们这几家慢慢开始做的过程中，后面就会越来越多，对，就有点像领军人一样，就慢慢大家都走上这一条路。我们也是 copy 了别人的，因为我觉得学所有东西都是这样子，你没办法去创新的时候，复制是最好的。我们也会去融入自己的东西，对，去学习到他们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东西。一开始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为什么会有人做那么浅？真的可以吗？但后面你真的喝到一个非常好喝的日式埃塞，跟现在我们就是跟我们在12年喝到的那种日式埃塞来说，别人的那个就是花香果香那种水果调就非常强烈，而我们可能还在焦糖化。对，后来我就说，可以变一下，所以我们成立梦想社的过程中，就一直维持着浅红，我们到现在都还是。对，那所以说我们其实就是因为是那一波做浅红的来，而且我们很多时候会做更多的分享会，对，可能你看到最早的一些竞拍啊，对，我们做一些杯测啊，对，我们基本是广州做杯测做的最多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整个那个楼梯上来都是不同的杯测，就哥伦比亚、巴拿马呀，就专员直接过来这边去做一些分享会，所以你看我们为什么把第2层的那个桌子要做到那么大，就是为了方便他们在这边做杯测的时候，更好的去讲述他们的专业的东西，跟体现出他们专业的专业度。对，等于说其实教育市场，或者说带来更多新的东西给市场，也是你一直在坚持做的事情。我觉得我不会去教育市场，因为市场是没办法被你教育，而且没有人喜欢被教育。我们更多的是2014年我们是送单品，我们一天的营业额大概是8000嘛，就是我们在艰难期的时候，我们有6000的营业额是来自于蛋糕跟柠檬茶跟柚子茶，只有2000的营业额是咖啡，而且大部分的咖啡是奶咖跟美式，手冲其实很少，但那个时候我们就会说他能喝到美式，那么肯定也会能接受手冲嘛，后来我们就会不断的去送，对，其实你送个半年的过程中，他们慢慢他们就觉得美式是真的没有手冲那么好喝，手冲真的会比美式要更干净，对，酸甜要更好，就是一个过程。我觉得我们喜欢，那大家喜欢这个东西只是一个时间，对，那我们但是就是还是会靠蛮多像意式咖啡来支撑我们手冲这一块，但随着其实手冲咖啡慢慢的越来越多的过程中，我们就会把一些像柚子茶、柠檬茶给砍掉，那就只留下了像你现在看到的Dirty 啊、Campbell 啊、美式啊，或者到手冲。就是你们的饮品其实很简单，非咖啡饮品我记得就是2-3个吧，主要的饮品其实也不是特别的复杂，就可能和你讲究的追求那种比较本质纯粹的风味的这个理念是相关的。因为我们始终还是一个烘焙工厂嘛，我们还是让大家想知道的是我们整个品牌的一些烘焙风格，所以可是我们会更多的推一些我们喜欢的产区，也会留一些是给他们喜欢的类型的豆子，我们会采购60%，我们喜欢采购40%，对，来组成了现在你们看到的菜单，而这个菜单又可以分为意式跟那个手冲2个不同的那个走向，手
充的话，我们大概有30款豆嘛，但意式的话，我们就争取可能会有2到3款豆给到季节性的，让大家去换。那所以说这2个还是我们比较追求的。那你像特调，我们特调很少，非常少。对，不是我们不想去做这个东西，而是我觉得我们可能想花更多的心思还是放在了咖啡豆本身上。但我们又想给大家从外面来的，像其他省份来的，来这边喝咖啡的人能喝到本土的东西，我们就会做了一个玉兰花的体。因为我们这边是非常多，一个月我们的外来客户能占到40%，每次找不到位置打电话来的，基本都是广州以外的。那所以说我说如果是那么多的广州以外的来这边探店，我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些广州本土的东西？所以你看到我们的玉兰花的体啊，还有我们老广州就是我们海九区非常多的河，非常多，因为我们本来海九区就是一个岛嘛，对，岛里面有非常多的支流，其实你会就看到会种了非常多的一个叫水葡萄，我们那边可能很多小朋友会摘水葡萄来吃，这是葡萄吗？就是类似于莲雾的水果。后来我们就做了一款跟那个有类似风味的，觉得大家来了我们店就可以喝到类似于广州本土的东西。我们有看到在除了梦想社之外，你本身有参加很多的比赛嘛？从14年就一直在比赛的这个过程中，然后之前你有说过，第一次拿了冠军之后，你的咖啡豆的销量直接是成10倍的增长，对吗？对，因为当时为中国冠军那是非常的少，真正的一些赛事有很多是在15、16年才开始进入中国。我是16年开始去比赛的，去比了是那个 Topper 的一个烘焙赛。然后我们在18年我也去比了 Tesca，17年我也比了，但17年拿到的是中国第5嘛，对，那18年就拿到了中国的冠军。但是比赛对我来说就是我想拿更高的名次啊，可以赚更多的钱啊，就是很纯粹。那后面确实看到比赛带来的东西是非常的多的，就无论你现在看到的任何一个冠军，他们只要拿到冠军之后，他们的品牌一定会有更多的流量。后面其实我们18年拿完之后，19年我还在成绩在打比赛，对，那19年我们拿到的冠军就更多了，可能有10个冠军吧。那因为你感受到了他给你带来的一些东西，只要你看到有比赛，我可能我就会去报，我要去拿更多的奖项，想让这个品牌给那个火起来。但后面你会发现，19年的销量其实没有增长的非常的多，更多的是因为主理人出去了。对，那整个店面想来找主理人的那些人都没有遇到主理人在店里，对，那所以店里面的营业额可能就会下降，而那个咖啡品牌的豆子的销量会增加，会一些连锁来找你作为你合作，对，想要挂你的 IP 啊，你的名字在他们的品牌那边，就销量其实我们的 To B 会更多，那 To C 的人就少了，因为老板不在嘛。对，因为在那个时候，就是大家都还是要看老板在不在，我们要不要去这个店里面喝咖啡，对不对？那如果大家都说去到这个店都看不到这个老板的时候，可能大家就想，那还不如买他的豆子就好了，不用去门店了。那你觉得这个事情对你来说是一个打击，或者说有带来你什么心态或者运营上面的转变吗？会啊。后来18年到19年的这个阶段遇到的这个问题，对，那我就不可能天天在店嘛，对不对？因为你随着其实量的增大，你的工厂自己要运营起来，我可能还是会在生产圈。对，在那个时候我就会想说，要不我把团队给带起来吧，就不单单要我一个冠军，对，把整个团队里面的人都变成冠军。这样子会不会更好一点？对，后来我们19年就开始去带那个选手，对，所以你看到19年我们就带了有中国冠军出来，是冲煮的，对，后来有中国的这些分赛区的冠军，对，你可能会看到什么中国冲煮大赛里面，可能我们可以包揽大概5到6个冠军，对，总冠军也是我们的。后来我们想把团队给带起来了，对，但带团队是非常花时间的，对。那但是呢，团队有了冠军之后回到店面，其实他在店面的时间长了过程中，就是他有他的一些
客人在，就是很多客人会过来找他。对，梦想社只是变成了一个冠军品牌，而不单单有木子，可能有我们前面的一些拉花冠军、冲煮冠军啊。后来你就会发现，其实开菲士才是这个店最大的 IP，就不单单是老板了。我觉得这样会更良性一些。在我看到的案例里面哈，可能有一些人他得了冠军之后呢，他就不会再去参加其他的比赛，他可能就接一些代言，或者说去当然了开自己的咖啡店。那我发现其实你一直都在参加比赛，就是好像没有停下比赛的步伐，是不是可能比赛对你来说已经不只是说我要拿更高的名次，增加更多的曝光度，这可能也是其中一个原因哈。是不是还有一些不一样的更深层的动力在推动着你一直去一看到比赛就去报名啊参加？20年的时候，我是一整年基本没有比过赛。对，因为我不知道比赛来干嘛。有一段时间你会，因为19年你拿了很多的名次跟冠军啊，什么金牌啊，一些 IGC 的中韩两国的冠军啊，这些名次。他没有让你想象中就是把这种东西变现到门店啊和各个分店去。后来我在20年的时候我就停下来了，我就好好思考，就是我还要去比赛吗？我已经拿了那么多个冠军，我去比，如果没拿到会不会很丢脸啊？我也会想这种问题。对，就很真实的。后来我说，要不先投入到我的培训上面去吧，会去带一些选手。对，就把19年带的选手，我们20年就分开来带，专注在冲煮赛上。对，烘焙那块我就没有再去报名去打了。我们本来就是一个手冲的店嘛，对不对？那冲煮这个对我们来说也很重要。那我们就深究在冲煮里面。所以20年的过程中，就是我们就开始把冲煮这块去研究透它。整个20年呢，确实，其实我们回归到门店，回归到学院的过程中，却变现是非常快的。对，但我就会突然感觉生活好像又少了一点刺激吧，激情的东西。对，后来到21年初的时候，那个时间一直在忙这个楼，也忙工厂嘛。后来21年，这里已经火到就是要拿号排到20名了，就那种情况，这种楼开出来已经那么火了。后来我说，我是不是应该要出去比赛了？后来我就出去比赛了。比赛的过程确实就是比赛。对我来说是有心动的感觉的，不然的话，我每天就是你烘焙备测，对，在运营上面，你就没有什么激情。但比赛的过程中，就当叫到1、2、3名的时候，一般都是3、2、1这样去叫嘛。这个过程中，心里就非常的紧张，那种紧张才会让你觉得，只是日常的工作，只是为了生活。比赛可能就是享受生活，因为我很享受的那种刺激感，就是有没有我的名字，对。后来我就说，还是要去，要不就花钱去上课，学更多的知识来满足精神上的需求，要不去比赛，去刺激一下。对，后面我们21年我们又开始去报一些烘焙赛，因为我们在18拿到冠军之后，直到2021年这个过程，就是我们中途还去做了很多不同赛事的评委嘛。后来我们就会我只能去参加一些类似国际赛或者世界赛。对，因为其他小赛事可能我们就已经变成了，就是你要去做评委。做评委其实是没有任何钱的，就是因为我们以前打比赛的过程中，那些评委也没有钱啊，他们来服务我们。到换一个角色的过程中，我觉得我们也应该类似于我们的前辈那样去教导一下，其实就刚刚学烘焙啊，或者是可能就想通过烘焙去成长起来的人，所以我们就会说接下来小比赛可能我们可以做一个教育性的，大比赛我们就当去学习，就每年可能给自己安排一些跟评委有关的工作，跟选手有关的工作，对，其余的这种工厂啊、门店啊这些，对。那还是排得很满，就是不一样的、不同方面的事情。我去年基本有300天是在外面的。对，有60天可能在广州，确实就是会非常的满，因为我们有一部分的时间在产区，像埃塞俄比亚、印度尼西亚，还有我们的云南啊这些，我们都会去跑嘛。所以我们跑产区一般一跑就是15天，对，那其实你就把这几个产区你一跑完，其实就已经没有了1、2个月，那你就剩下10个月，10个月里面过年可能也就没有了半个月，那给到你的时间后面就排
得很慢了。对，因为看你一直在跑来跑去、飞来飞去嘛，就让我想到你之前有说过，说你小时候是一个3分钟热度的小孩子，但是在咖啡这件事情上面，就是好像眨眼间、不知不觉就已经做了十多年了。是的，最早发现这个事情是我爸爸，因为我爸爸很喜欢给我报很多课，确实我真的是3分钟的热度。但是咖啡让我为什么能坚持那么久，是因为它真的每一个时节都在变。在我们刚刚认识咖啡的时候，我们是看着唐怀忠老师的那个精品咖啡学，后第2本出来的时候，刚好我就认识了韩老师，就一开始感觉很远的人，就突然间就会在你面前。对，后来我们就一起去当评委。对，后来我问韩老师，我说韩老师，你为什么你出的那个咖啡学要把前面那个东西都改过来？韩老师说，以前没有那么多的科学依据来证明这个东西，但现在已经有了过程中，那我前面把它写错的东西，我肯定要改过来。哇，我就说哇，真的就是每一本书出来，他把前面就是推翻，对，所以我就说哇，咖啡东西学的是太多了。2018年我们去到台湾去打总决赛的时候，我就发现啊，徐宝林老师的那个寻豆子是我们以前就一直去看的书嘛，那徐老师也会跟我们说，就是他以前的那些资讯也会有一些不太一样，但是确实那个资讯就是这么出来的。那后面他也会去把它更改掉，就会出了第2本。对，然后后来我就发现咖啡的东西实际上太多了，要学的东西。我们从最初的深烘到中烘到浅烘，就到我们现在你看还有一个极浅烘的出来。除了烘焙上的改变、产区上的改变、处理法的改变，就是我们就发现每一个时期你有学的东西实在太多了。是的，你看我们现在手冲都还有一个叫假手冲，对不对？就有机器在冲，那机器在冲，你可以再调更多的东西。就是每一个时期我们可要学的东西、要改变的东西都不一样。也是因为你没有墨守成规，你一直在看新的东西，所以新的东西也向你涌来吧。我觉得，因为我喜欢玩，就跟我爸爸给我们报那个戏剧课一样，我想不单单想在烘焙上去投入，所以2015年我们就去投入了云南的咖啡种植跟处理，对。那19年我就觉得我在云南里面花那么多心思，把那么多的数据给他们，但他们都没有做好这个事情，倒是哪里出了问题？后来19年我们就在印度尼西亚里面去学那个种植与处理，所以在每一个时期，我觉得我刚好可能就是尝新的时候就遇到了一些很好的老师，相互的。对，后来我们从2018、19年开始，我们每年基本都会在云南里面去，我们有自己的地块，我们会来做一些实验，就包括你看到去年的COE我们也参与了，对，我们刚好也处理的豆子也进了COE里面，就很幸运。对，那今年2025年的过程中，我们就花更多的时间会在产地上面做处理，跟不同的专员啊去做种植上的育种啊，或新品种的育种，跟我们一些处理法的一些暗房，我们去年做的暗房就非常的不太一样。对，就是你没想到喝得出来，就是暗房跟与普通的日晒学习它们的质的变化就已经有差距。那所以你看，我们今天你会看到有很多专员他们可以做暗房。对，所以我觉得每个时期是让我找到了我觉得好玩的东西，就可以一直玩下去。对，那我觉得其实3分钟热度形容你还不太准确，我觉得反而你是一个特别专注的人，正是因为你专注在你觉得好玩有意思的事情上，让你可以去排除掉别的噪音。我喜欢吃喝嘛，那刚好做的行业里面就是负责喝的。好像广州人都很喜欢吃。我爸他们从小带我们去吃喝喝，因为他很明确告诉我，他说我可能留不了多少财产给你，但是我可以担保，就是你每一顿都是吃到好吃好喝的。我记得你爸爸是不是最开始也不太支持你出来做咖啡？我妈妈可能不太支持，因为在电子商务上班的时候，其实工资是因为当时刚好是一个很蓬勃的年代，工资还蛮高的。就对于我们当时23岁人来说呢，有1万块钱收入是还算 OK，就他觉得没有必要去出。在很多毕业生出来也是1万块。对，然后我们当时的1万块其实还挺耐用的。现在通货膨胀那么多年了，还是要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不然没有办法做很久。所以我就一直会跟我们现在的新的小伙伴
就是他刚毕业，我就问他，要不你出去找找别的工作，去大公司上班。我觉得你可以感受一下职场，再回过来做你自己喜欢的东西，而不要一毕业就做咖啡行业。因为我会发现，我做了咖啡行业之后，其实会整个状态不一样。怎么个不一样？因为你会从一个广的思维会收窄，就是人只能做一样东西的时候，他只能是做专它。但其实你做专的时候，你外面的东西你基本就是不太了解了，因为你的心思都是在咖啡这一块。这也是我的感觉吧，就是可能最开始做这个清洁的时候，可能满脑子就在想说，研究这个咖啡机，然后里面内部的管道，然后以及我们要怎么样最大程度的发挥这个清洁的同时呢，有一些就是比较环保或不伤害机器的这种方法嘛。过去年在钻研这个过程中，也是会让我觉得，好像和外面的世界有一点脱节了，或者是其实和咖啡行业本身的就是新的趋势、新的发展也有点脱节了，因为每天沉浸在自己那个里面。然后这也是为什么今年我们想要去做这样子的聊天吧，也是去看看你们的来时路是怎么样的。你走的路肯定是比我现在走的长很多，然后我就觉得说，在这个聊天中呢，会让我们也有一些可以学习到的地方。虽然说不是每一条路径都是可复制的，但是总有一些相似的东西的存在。专注吧，我觉得我们这个行业需要的专注度很高，因为你要走得很远，不用走得那么快，也不用急。我们是走得很慢啊，因为我们18年拿到中国冠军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资方想要投我们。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可以1年开10家店，但是我们其实没有选择要这笔钱，因为我觉得1年开10家店，每一个月开1家，那我觉得跟我们想要去把一个东西做好做精，完全就违背了。但是真正只是我们把咖啡做好了，烘焙做好了，你看现在我们还是做到了一个有2000多方的工厂，对啊，我们也服务大概有300-400家的店，对不对？那就是我们线上也能做到一些size榜的一些前3。那我觉得其实就是也不需要走太急，按照自己舒服的方式去走会更好一点点。有时候选择不做什么比选择做什么更重要。因为选择还是比聪明更重要嘛。我觉得就是思考好了再去做选择，因为我觉得不要急。广东人有一个很好的优点就是秋。什么是秋？就是好黑，好黑。的意思就是天塌下来，我都要先喝完这杯茶，喝完这杯咖啡，我再去思考怎么去把这个天给顶上去，就是不用太着急，就是可以chill一点点。你做咖啡这10几年当中呢，你有觉得说10几年前的话，我很老了，对我没有概念对这个，因为时间对我来说过得太快了，所以我都没有感觉一下子。你刚刚跟我说10几年，我记得还说我还说10年，你说14年。我说好像有点太久了，对，但是我没有觉得时间那么长，是吧？对，是因为每年可能我会找到新的东西，所以时间就会好像过得比较快一点。真的很快，真的很快，因为15年我就带了我们广州这边的5家报社去云南去探索，他们也想了解整个咖啡生产链是什么样子的，对。后来18年我们又带了不同的团队去到云南保山，对。后来我们2021年我们带了我们整个梦想社的团队又去到了我们的大理啊、保山啊这些地方去感受从产地到整个咖啡链，对，就一颗咖啡的风土的一个新信息。今年我们在那个韩国打亚洲总决赛的时候，而我的主题就是一颗咖啡豆的风土之旅，就是把你整个参与过程中的团队都融入在了你这一场比赛里面当中。对，就是像我们咖啡豆的种植需要咖农，对不对？那种植完的过程中，我们可能需要处理厂里面的人去做一些处理，处理完的时候需要烘焙师去烘焙，烘焙师烘焙完的时候需要一个开杯师，就是这个主角去展演，对。但其实整个接力赛里面，冲煮就是作为最后一站的那个展演者，对，所以但每一个环节里面都非常的重要，而我只是负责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风土的翻译者，把这个咖啡豆的风土翻译给大家听，它都有什么类型的风味，所以我觉得很好玩，就是我觉得每年都能找到不同新的东西。我很久没有打冲煮赛了，我18年
打完世界松鼠大赛之后，因为我们在总决赛里面就是感觉到别人太强了，你知道吗？因为我是第一次打那个比赛嘛，就刚好遇到了有2个总冠军空降进来，我就看到了差距，我说他们太厉害了，对，从展演的节奏啊、音乐的卡点啊，每一个东西做的都非常的好，对。后来我觉得，我可能要好好回去修炼一下，但修炼的过程中，我就选择了还是选择我的那个风格，就是我的那个烘焙，我没有选择我的冲煮去深究，对。但这个过程我就犯了大概有，你看我是18年打完的，后来到现在2025年，我重新7年，我把它丢下了7年之后，我突然就想说，哎呀，烘焙其实已经差不多了，对，我说我要不要去突破一下自己，因为以前我说普通话非常的差，很广式的普通话，后来我就不突破自己，我们去打一个冲煮吧，对，后来你明年是要参加奶咖吗？没，我只是想而已。因为怎么说呢？因为像卢老师他给我送了7个拉花干，我就想说，哎，他是不是在暗示我？因为你看我的那个烘焙也打了，你是还 OK， 对。那我的手冲也打了，你拿到了亚洲的殿军嘛，对。然后他是不是我的可以去打一下我们的拉花？但后面我还是有意识到没那么容易，需要长时间的练习。我现在顶多就能拉一个鸭纹郁金香，对，跟一个不怎么好看的那个玫瑰花。但其实真正要拉的很好看的，什么熊啊、马呀，对啊，什么龙啊那些，我觉得需要拉出来是简单，但是把它精雕的很细致，我觉得很难。是的，是的。我记得我去年去看那个 WOC 日内瓦的那个拉花比赛嘛，他们也是需要在有一定的时间内，比如说同一个花纹，你要给每个评委都拉一杯，在这种时间的限制上，就是对你能力和你出品的稳定性也是一个很大的考验。是的，我觉得只是拉出来很简单，但是你要拉出来的过程中，你把每个细节做得很好，要比你对手好像很难。他们都是花了多少年？花了7年、10年才能拿到了我们现在的世界冠军、世界亚军。然后我们其实想从一个烘焙或者是做一个手冲的去跳到一个拉花去打，我觉得我们也需要花更多的时间去做好这个事情。我没有发现，其实很多你团队的咖啡师拉花拉得很好，因为招聘的时候我们就会去聊这个事情，对哪方面比较感兴趣，我们就会让他往那个方面去发展。因为我不觉得传人的人很厉害，我觉得你能做好你那一个，那就 OK 了。说真的，手冲，你说真的，每个人冲的区别差别很大吗？没有，真正的是你只要调好了你的水质，调好你的水粉比例，对，我觉得在冲的过程中不要过多的去搅拌，那出来的东西其实不会那么难。因为像我们2021年到2023年的一个411，就是我们打世界松鼠大赛的过程中那个手法，其实是为了更稳定去出品一个咖啡。对，所以我觉得那个手法其实在展演的过程中没有那么的重要，对，重要的是你前面你怎么去 control 你的研磨，对于你这个手法，对的搭配，最终给到评委的那个风味是不是评委感觉很干净，是不是跟评委喝到的风味跟你描述是一样的？这个时间段，我觉得手冲你只要把最基础的那个功底打好，剩余的我觉得像你要喜欢拉花可以，那你就去上一些世界冠军的课啊，对，中国冠军的课啊。那就好了。我觉得真的要找到自己很喜欢的，你才能待得很久。我们工厂现在有13个人，有一半的人是从咖啡师转换成烘焙师，有的品控。我们会先面试，我们有很多人说，为什么店长面完一遍，可能老板还要再面一遍？我觉得店长面你是他觉得你适不适合在这个店，而我在去面你的过程中，我会给你规划好，你到底适合在店面里面做店长、管理层呢，还是普通的咖啡师，还是你以后可以去到工厂里面去做更深层的，像烘焙啊，像品控啊，对不对？或者是我们整个工厂里面的一些做领导的，就看你适合哪一个方面，对，所以才会有负面这个东西。可能店长看的更多是技术方面的，然后你更多看的是就这个人本身以及他未来的就更长一点的路要怎么。对，我们基本在这边待的都已经超过3年，我们这边没有低于3年的。确实，我们今天下午采访 YY 叔叔，他说他一开始就是来
Y 梦想顺聊很久很久。第一次来这个店里面 YY 就吸引了我的注意，就觉得是一个很有活力，然后对谁都是就是笑面盈盈的呀，很耐心的跟我讲说，哎，这杯咖啡是怎么来的。我们店里面，我们招聘店长肯定是个 E 人才行，因为他必须要跟大家去交流啊。我们里面也有 I 人，还是要有人要专注在技术上，对不对？那要有一个稍微在中等的，就是他不会偏那么 E 也那么 I 的。但是以前没有所谓的那个 MFP 啊、ENT 这些东西，我们可能更多的是在聊天中被了解到大家。所以你刚刚一上来问我是 I 人还是 E 人，都是相对的吧？我现在可能没有 E 了，可能就是真的是因为他接触的人少了，我们可能对于机器对于烘焙更多。如果你跟我聊咖啡，我觉得我们可以好好聊。但是你很怕什么？很怕我在吧台上面，就大家可能跟你聊的那个东西跟咖啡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很难去回答这个问题，你知道吗？刚好坐到吧台，他就不聊咖啡，跟我聊别的，我就会有点紧张，我就会说我回答他这个东西是不会是错的，我就想这个问题。对，以前不会，以前可能我怎么搬那么礼拜到聊咖啡，但现在不会。对，一路走过来，你们会觉得说中国市场对清洁的重视度有怎么样的一个改变，以及目前你们在实际使用的过程中，你们觉得怎么样可以更大化去帮助咖啡师做好这个比如说闭店前的清洁的流程？我很坦白说吧，因为我咖啡机在不干净的过程中，它去萃取咖啡，它也会有一些油腻的味道出来，因为前面的污垢残留嘛。那所以其实我们在上下班的过程中，对咖啡机的清洁，我们还是有很大的那个要求在，不能有残留一些油脂啊、污垢的东西。我觉得随着在2014年开始吧，大家对于清洁粉啊、对于咖啡机的清理啊、对于水垢啊，跟我们的一些油脂的过程中，大家对于咖啡的清洁是会越来越高的要求。清机的粉去洗杯子，只会更透亮，会更洁白一些，因为它更容易把咖啡油脂在杯子里面的东西能清出来。所以有时候你看我们去比赛一样，比赛的过程中你会看到我们的下壶跟我们的滤杯，我们有时候也会用清机粉去泡一个晚上之后再把它洗干净。我看你们店里的奶更多的还是超级奶，可能在别的店面他们会采用比如说植物奶啊、燕麦奶啊，甚至是椰奶啊这些不同的奶，我们就会发现它残留在那一个蒸汽棒上。植物奶它的附着力是更强的。其实我们也一直在求新求变吧，去看说大家现在在用什么样的牛奶、什么样的饮品，以及它对这个机器它会产生怎么样不一样的化学反应，然后我们要怎么去应对这种新的挑战、新的变化趋势。对啊，因为这个东西是你们的专业，对于我们来说，其实我们可能也还是会用同样的洗机粉去泡我们的蒸汽棒，把蒸汽棒里面的一些奶污质给清掉。所以你说用什么样的一些粉有针对性，对于哪一个蒸汽棒啊，对于蚊虫乳头啊，其实对我们说我们也没有那么的研究。对，所以这个可能需要是你们去做的一个科普，因为也没有太多的清洁的那些公司他们来科普大家，像怎么做好一杯好的奶咖，怎么萃好一杯的咖啡，我可能把他们可以教得很好，但怎么去洗好一个咖啡机，怎么去用不同的一些粉去洗不同的部位，其实是我们日常没有那么刻意去学习的东西。对，就是闭门造车肯定是不行的。比如说像东南亚那边，他们有一些咖啡培训学校，现在呢，我们也在去推说能不能举办一个咖啡机的维修大赛或咖啡机的保养大赛，让大家知道说要有一杯好的咖啡，其实咖啡机的清洁也是非常重要的，特别是在一些可能这种理念还没有特别普及的地区。以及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么一个胖宝宝呢？是因为这其实它是凳子呢还是抱枕？它就是抱枕，就这样抱得很舒服，很治愈。对，就是我们经常和咖啡师聊，他就觉得说，哎呀，我觉得清磨豆机好麻烦，因为每次清完呢，我都要把那个刀盘拆下来，我还要再怎么样清洗。特别是有一些可能产品它会比较粘这个刀盘，我们当时确实就花了很多心力在研发这一个产品上面，做到了它其实是95%的玉米谷物制成的，也就是说你不用担心它的化学成分的残留，以及它是非常干燥，它也不会就是怎么样很粘在刀盘上，减轻了它需要拆机的这个心理负担以及它的物理性的负担，去减少一些繁琐的工作流程嘛。确实很方便，确实对，如果是30克就能清洁好一个刀盘，我觉得还是非常的划算。所以说我们就一直想要去知道你在清洁过程中你到
到底有什么困难，到底有什么问题，你们就告诉我，然后我们来想解决方法。之前就会有人问我们说，那30个到底是多少？我要数多少片？所以说我们后来在里面放了一个小勺，然后你是拿1勺、2勺，你放到那个豆汤里面就可以了。在清洁这一块，你们可能做得更精了，因为你们可能还考虑到了客户的需求。就像我刚刚说的，一颗咖啡豆的风土之旅里面，理应是应该有你们的存在，是因为你们的粉让咖啡设备变得更干净，可能萃取出来的咖啡也更干净、更好喝。听到这句话好开心，真的谢谢你。然后感谢安娜，今天也谢谢你的时间，然后来接受我们的